各位老板们，回蓝天倒计时又要开始了，墙壁滴水、仓库地板打滑的日子又要来了。你们知道这个问题该怎么解决吗？过来看看我们大润发的工业除湿机吧。这可不是家用的小玩具哦，我们的除湿量1个小时能达到20升。知道这个是什么概念吗？不管你们多少平的厂房，一天都能给你们整得干干爽爽的。像造纸厂、食品车间等等这些湿度敏感的场所，可以直接电入我们大润发的除湿机哦。